我要不要问这个问题呢？他可能会生气，他们不觉得我是外国人。巴黎人有时候会不耐烦，他会，大家说外语的时候，你希望别人纠正你吗？这里是 Chinese with 思涵，我是思涵，你的中文老师。大家好，欢迎来到 Chinese with 思涵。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语言。大家知道我会英语、法语、西班牙语。我现在在学日语，但是我可能不会说我会日语。因为我觉得如果你说你会一种语言，那就是说你可以非常流利的、非常自然的和当地人聊天。我觉得我可以用英语、法语还有西班牙语流利的、自然的和当地人聊天，但是我没有办法用日语流利自然的和当地人聊天，所以我可能不会说我会日语，我会说我还在学日语。我说西班牙语、说法语、说英语、说日语的时候，当地人的反应非常有趣。这些说法语的当地人、说西班牙语的当地人和说英语、说日语的当地人，他们对我说他们的语言的时候的反应非常不一样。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有什么不一样吧。首先，法语。我说法语的时候，法国人的反应是什么呢？法国人怎么反应呢？我觉得这个要分巴黎和法国其他地方，因为巴黎跟法国其他地方不一样。因为巴黎有很多外国人，也有很多会说法语的外国人，所以我觉得我跟巴黎人说法语的时候，他们的反应没有反应，他们没有什么特别的反应。我觉得他们觉得这个事情是理所当然的。理所当然就是说，他们觉得这个事情对呀，你在法国你就应该说法语呀，理所当然的呀。所以我觉得我跟巴黎人说法语的时候，他们的反应是理所当然，你当然应该说法语。所以他们不会把我当成外国人，他们会跟我开始聊天，聊天气，聊巴黎，聊工作，聊所有东西，聊各种各样的东西。他们会很开心的开始跟我聊天。他们也不会经常问你是哪里来的，因为我觉得这个问题最近在法国或者在欧洲，可能在欧美，这个问题都有一点敏感，就是问你是从哪里来的。因为其实在巴黎有很多人，他们的爸爸妈妈或者爷爷奶奶是中国人，是亚洲人，日本人、韩国人等等等等，但是他们在巴黎出生，在巴黎长大，所以他们自己也觉得自己是法国人。所以如果你问他啊，你是从哪里来的？他们会觉得，我是从哪里来的？我是法国人啊。所以现在大家都发现 ，OK， 这个问题不是很好，这个问题有一点敏感，所以现在很少有人问这个问题，很少有人问我你是从哪里来的，因为在法国有很多法籍华裔。法籍华裔是什么呢？法籍华裔就是说，你的国籍、你的国家是法国，但是可能你的爸爸妈妈、爷爷奶奶、外公外婆是中国人，他们是从中国来的。OK， 所以你就是法籍华裔。因为在巴黎有很多法籍华裔，所以有时候我说话的时候，我觉得
法国人会想，他的法语还可以，有可能是法籍华裔，但是他的法语也不完美，他有些时候会犯一些小小的错，他有些时候会犯一些法语的错，那他可能不是法籍华裔。这个问题我要不要问呢？我要不要问他是哪里来的呢？跟一个第一次见面的法国人聊天的时候，我可以感觉到对方，也就是他这个人，对方在想我要不要问这个问题呢？如果问了如果他是法籍华裔，那怎么办？他可能会生气，他可能会不高兴。但是不问，如果不问吧，他的法语也不完美啊，那他到底是不是法国人呢？我经常可以感觉到对方的心里在这样想，他在这样想。我为什么开始聊这个问题？我忘了。那总之，我在巴黎和法国人聊天的时候，他们可能很少问我你是从哪里来的呀？所以我一般看到他在犹豫，犹豫就是说，我要不要问他这个问题？我问呢，还是不问呢？我会看到这个人他在犹豫。我看到他在犹豫的时候，我就会跟他说，我是从中国来的，我是中国人，我会直接告诉他。所以，这个让我感觉也很好，因为我觉得他们没有把我当外国人，他们不觉得我是外国人。OK， 他们当然知道我是外国人，他们当然在想 OK， 他可能是外国人，但是他们跟我聊天的方式和跟一个法国人没有什么不同，没有什么区别，所以他们不会把我当外国人，他们聊天的时候会把我当法国人一样聊天。所以我很喜欢这种聊天方式。也有不太好的时候，比如说有时候去一个面包店，我刚到法国的时候去一个面包店买面包，买一个 croissant， 比如说买一个 croissant， 然后我在这个面包店，我说我要一个可颂，然后这个面包店的店员说 avec ça， 我当时想什么意思？ avec ça 是什么意思？我刚到法国，我不知道你在面包店买东西的时候，你说我要一个可颂，然后那个店员会问你，你还要其他东西吗？在法语里是 avec ça， 所以我不懂，我当时不懂，所以我说不好意思，你可以再说一遍吗？然后对方说 avec ceci， 我也不懂 avec ceci， 也是你还要其他东西吗的意思，我还是不懂。我说是什么东西啊？是什么意思呀？然后那个店员他看起来就知道吧，那种巴黎人有时候会不耐烦。我觉得特别是面包店的店员，他们会不耐烦，他会这样。这种时候我会感觉有一点不好，我会有一点不开心。但是这种时候很少，我觉得一般巴黎人还是非常友好的，他们会跟我聊天，如果我不懂，他们会重复，就是说了一遍以后，我不懂，我说什么意思？
他们会再说一遍，这个就是重复，他们会重复给我听。好，这个是巴黎人。法国其他地方的人不一样，不一样。巴黎人他觉得你说法语是理所当然的，他觉得你说法语是理所当然、理所应当的。但是如果我去法国其他地方，我开始说法语，对方会你的法语这么好，你是哪里来的？你是法国人吗？你是中国人啊？你的法语怎么这么好呀？你是怎么学的法语啊？对方会非常惊讶，对方会非常非常惊讶。我在巴黎，有时候大家会惊讶，但是大多数时候大家不会惊讶。但是在法国其他地方，很多人会非常非常惊讶。所以我看到这种反应，我也很开心，我也非常非常开心。我会说我不是法国人，我是中国人，我是很久很久以前开始学的法语。所以我觉得总的来说，我在法国说法语，对方的反应都非常的好。我觉得都非常的好。有的时候我去法国的咖啡店喝咖啡的时候，对方看到我的脸会开始说英语，这种时候我觉得也没有关系，因为他不知道嘛，所以我觉得没有关系。所以如果他跟我说英语，我也会说英语，然后我们会一直说英语。但是你知道，有时候有的法国人的英语不好，所以他说着他就不知道怎么说了，他就会想他会开始这样，因为他不知道怎么说了。这个时候我会开始说法语，然后对方说你会法语啊？你会法语啊？那我们应该一开始就说法语的嘛。对方会非常开心。所以我理解有的外国人去法国旅游的时候，跟法国人说英语，会发现法国人非常不耐烦。不耐烦是什么？不耐烦就是这个就是不耐烦。很多人会觉得说英语的时候法国人会非常不耐烦。其实我觉得还好，其实我觉得没有。有时候他们看到你是外国人，会主动跟你说英语。主动的意思就是他自己开始跟你说英语。但是可能有的人英语不好，所以他说话的时候可能看起来不耐烦，但是可能其实没有，他其实没有不耐烦，他只是英语不好，他只是不会说英语。当然啦，也有很不耐烦的巴黎人，我也遇到过，所以我知道，我理解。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是一个游客，你去巴黎旅游，其实很多人愿意跟你说英语，没有问题。特别是年轻人，我觉得现在法国很多年轻人都会说英语。所以你跟他们说英语，他们完全没有问题。他们可能英语不是很好，但是他们会愿意跟你说，他们不会觉得我不想说英语，他们不会不愿意，他们愿意跟你说英语。还有一件事是我发现我在跟法国年轻人聊天的时候，
他们很多人不会纠正我。纠正，比如说我有一个词说错了，我说错了一个词，他们不会纠正我，他们会像没听到一样继续说，他们不会纠正我。但是年龄大一点的人，可能40-50岁或者50-60岁，我觉得40岁以上年龄大一点的人会纠正我，但是不是那种你说的不好，我要纠正你，不是这样啊。他们会非常礼貌的说，你这个地方其实应该这样说。所以他们纠正我的时候，我很开心，因为我希望我的法语更好，所以我希望法国人可以纠正我，可以纠正我犯的错。所以我觉得很可惜，我跟法国年轻人聊天的时候，他们可能因为觉得纠正别人不礼貌，所以他们不纠正我。我觉得很可惜，其实我很希望他们可以纠正我。所以跟法国年龄大一点的人，比较大的人说话的时候，我很开心，因为他们很多人会纠正我，会很礼貌的纠正我。说到纠正这件事，大家说外语的时候，希望别人纠正你吗？你希望别人纠正你吗？我跟我身边的朋友聊过这个问题，很多人都不希望别人纠正他，因为他们觉得我已经在说你的语言了，你为什么还要来纠正我？他们觉得你不应该来纠正我。我觉得我理解这种想法，因为有的人这样想，可能是觉得对方在纠正你的时候非常的傲慢，傲慢就是他的法语不好，他的法语真的不好。可能很多人觉得，如果对方在纠正你，比如说你说法语的时候，这个法国人说不对，不是这样，这个词是这样，可能觉得对方在纠正你的时候非常的傲慢，所以很多人不喜欢对方纠正他。我觉得呢，我很喜欢别人纠正我，而且我觉得对方在纠正我的时候，其实大多数时候是因为他想帮我，不是因为他觉得他的法语说得不好，不是，我觉得大多数时候对方是想帮我，而且我觉得他确实在帮我，所以我很喜欢别人纠正我。你怎么看呢？你喜欢对方纠正你吗？你会觉得对方纠正你的时候非常傲慢吗？好，下一个英语 Commercial break. If this podcast helps you improve your Chinese, a Spotify review or a like and subscription on YouTube would really help support the show. You can find the transcript and vocabulary for this episode on my Patreon, linked in the description. And if you can follow this episode but still struggle to speak comfortably, my online classes are designed to help you turn input into real conversation. Now, back to the episode. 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人都说英语，
所以我觉得英语母语者已经习惯了别人说英语了，所以别人说英语的时候，他们没有反应，他们也觉得这个是理所当然的，所以没有反应，完全没有反应。我以前工作的时候，我在我的公司里有很多加拿大人和英国人，我发现跟加拿大人和英国人说话的时候，他们完全不会纠正我。当然，我也觉得是因为我们在工作，你可能不会去纠正你的同事。总之，很少有说英语的人会纠正我。不是因为我不犯错啊，不是因为我的英语非常完美，我的英语不完美。但是我觉得很少有英国人、加拿大人或者美国人、澳大利亚人来纠正我的英语。我觉得他们已经非常习惯别人说他们的语言了，所以他们也很习惯别人在说他们的语言的时候说得不完美，他们觉得没有关系。所以有时候我很好奇啊，英语母语者，你们在工作的时候和外国人一起工作是什么感觉呢？比如说我用英语写一个报告，我工作的时候我会用英语写一个报告，我的英语不完美，但是这个报告是要给大老板、大老板看的报告，所以它不可以不完美。但是我知道我用的英语其实不完美，或者说它可以更好，它还可以更好。但是我觉得我的大老板他是加拿大人，他觉得没有关系。OK， 你的报告里的英语不完美，没有关系。这个让我非常惊讶，因为我觉得如果我在一个中国公司工作，然后一个外国人用中文写报告，这个中文肯定不完美，这个中文有可能会像小孩子的中文，那大老板看到这种中文，看到这个报告，我觉得他可能会有一点不满意，他可能不会说啊，没关系，他是一个外国人，他的这个中文像小孩子的中文，没有关系。我觉得中国老板不会这样，他会不开心，他会不高兴，他会说你这个什么中文啊，你写了什么东西啊，他会这样他会这样。所以我的老板加拿大大老板，他看到我的报告，他没有任何反应，我很惊讶。所以我很好奇英语母语者，你们是不是真的已经太习惯外国人说你们的语言了，所以你们也已经非常习惯有人说这门语言的时候说得不完美，你们是不是已经习惯这件事情了？我真的非常好奇，如果我的听众里有说英语的人，有英语母语者，欢迎你们告诉我，你们是什么感觉？你们在工作的时候，你的同事是外国人，他的报告的英语不完美，你觉得有关系吗？还是你觉得没关系？好，欢迎你告诉我。谢谢大家今天收听我的播客。下一集我会聊一聊我说日语和西班牙语的时候，人们有什么反应。
和法国人还有英语母语者的反应非常不一样。那我们下周再见吧。